在泰国的一个偏僻的村庄里是发生了一件奇怪的事儿。村子后面是一座大山，在村口附近有一条河，河是从山的那边绕过来的，在村口处是形成了一个大水塘。他们在这个村庄依山傍水，风景也十分美丽。平时村里的人都喜欢在水塘边休闲聊天，村子也把村里的广场安置在水塘的边上。而最近一段时间却发现水塘是经常会发出一些奇怪的声音，而且动静是越来越大，很是奇怪呀。不少村民猜测水里面可能有怪物，毕竟以前几十年都没有出现过这样的状况，而最近水塘周围也没有发生过什么大的事儿，那莫名其妙就出现这样的声音，这让不少人都非常好奇，想弄明白到底发生了什么事儿。一般发生这种奇异事件之后呢，村子里很容易有各种声音出现。一些迷信的人会觉得可能是什么水鬼在作怪，也有人不相信，因为到底还是要相信科学。但是迷信的人就会说了，生活中毕竟还有很多事儿都不能够用科学来解释，总有一些事儿它就是很邪门。这些说法让村子里面的人也都是人心惶惶，大家都想弄清楚水塘到底是发生了什么事儿。于是村里的青壮年们一致决定把水塘里的水抽干。等到他们把水塘里的水抽干以后呢，众人才看清楚了到底是什么东西发出了这种奇怪的声音。那它原来就是一条怪鱼，长度大概将近有1米多2米，那体型巨大，长形稍侧扁，那头部骨骼由游离的板状骨组成，口大无须无下颌骨，那舌上有坚固发达的牙齿，需要2个成年男子合抱才能够抱得住，长相奇特，周围人也都不认识。那这到底是什么鱼？有些老人说，这么大的鱼以前也从来都没有在这里见过，而且这片水塘呢是从山的那边绕过来的，也不清楚是不是从上游游下来，不知道他们是不是知道这是什么鱼？那不知道大家也认不认识它呢？好了，本期节目到这儿就结束了，我们下期再见。